刚刚开车经过，看到同事没戴安全帽，想说拍下来笑他一下，没戴安全帽被我拍到，结果拍到他在停红绿灯的时候竟然在客便当，看着旁边的倒数计时，看看他到底能吃多少。首先先开安全帽，筷子拿好，一口饭，一口肉，一口菜，再花五秒钟把便当收好放在小袋子内，有礼貌的说拜拜。出疯狂，为梦受益天伤，为保护我的信仰变得更坚强，为执着横冲直撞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有出新歌，哎，我唱新歌给你听好不好？好。不如我们种一棵树，不如我们跳一支舞，不如我们看一本书，不如我们抱一个有没有帮助？有，城市安，城市安，我嫉妒你的爱情是如何？才显得落寞出众。听新歌啦，我有发新歌哎。嘿，全世界我只想保护你，不管外界有多少的猜疑，就算生活都变陷阱，我也会牵着你继续前进。耶！听新歌，听新歌。好，听新歌，听新歌。拜拜，下次啊，拜拜。林宥嘉，喂。啦啦啦，你新歌很好听耶，谢谢谢谢。我不是神，我只是平凡却林宥嘉，林宥嘉还是不懂为什么。啦啦啦，你新歌很好听耶，谢谢谢谢。一直到世界尽头还有我，我不是神，我只是平凡却执拗爱着你的人。可以跟你要签名吗？好啊，好，你要签什么？那不然签，等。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，一直到世界尽头还有我，我不是神，我只是平凡却执拗爱着你的人。Thank you.
幸福兜了一个圈，想起来好像昨天我们初次见。哎，要乌梅汁吗？这样的余晖，白菊狗汁，多么可贵。我就是那原唱，我告诉你，兜圈。如果你可以边吃火锅边唱兜圈，代表你就是那原唱。装作没有任何事情发生。路过了学校花店，荒野到海边，有一种浪漫的爱是浪费时间，徘徊到繁华世界，才发现你背影平凡的特别，绕过了城外边界，还是没告别。爱错过了太久，反而错得完美无缺。幸福兜了一个圈，想起来好像昨天我们初次见。哎，要乌梅汁吗？好。OK OK。想不起很久以前少了你在身边。我帮你倒，我帮你倒。哦，谢谢哥。你陪我迷途了远，绕了一个圈才体会这样的余晖。白菊狗汁，多么可贵。瞬间2600。这边呢？看一下，在此跟所有的家粉分享一下，就是说，佑嘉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人。今天呢真的就是一个吃播，而且大家也可以看一下这个平时算这个狼狈的我，在狼狈还颜值还是有一定的水准。不好意思，我想要菜单。要挂吗？不好意思，我眼睛太大没有看到。有人说莉莉在吗？在哦，这个桌子很长，我在这边，他在这边，因为我们的感情太好了，就算是再远也不影响我们。你在讲什么深奥的话？你们要讲一些那个比较甜蜜的话哦，恋爱的话吗？是不是？应该不是对我吧？应该不是，绝对不是。目前的人是这几个，你有认识吗？有，我认识丁文琪。好，认识丁文琪，确定有认识？阿伟，有认识。